今天要带大家来一个很有趣的景点，叫做猕猴乐园。景区呢位于湖北神农架下古坪土家族乡东南部的乍溪沟太和山景区。这边离下古乡政府所在地大概有600米。太和山景区是以猕猴研究基地为中心。据说呢，这个猕猴基地里面有大概近70只野生的猕猴，它们都是由专业的人工去喂养的。突然好期待去这个猕猴基地哦。Hello。我们现在呢到了这个神农架有一个太和景区，那这边呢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景点要推荐给各位，叫做猕猴乐园。等一下我们就要去看猕猴了，那我们走吧。这边呢是景区的那个入门的地方，等一下我们就是要乘坐这个观光车，然后穿越一下时空。虽然呢这个就是猕猴乐园，我们是要去看猕猴，但是呢我一来到神农架，我真的是特别想要找野人，不知道野人到底躲在哪里了。这个深山大山之中呢，好想要看野人哦，到底谁可以告诉我野人到底在哪里生活？难道野人跟猴子共处吗？等一下我们去看究竟。这边景区呢，其实大概仅离这个下古乡大概这个政府呢只有600米，非常的近。那这个就是景区呢，这个猕猴乐园呢，我们就是主要是以这个猕猴作为这个研究基地，而且呢，它是结合《西游记》的背景，就是说呢，到时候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等一下穿越这个时光隧道。就我们搭这个观光车呢，大概这个时光隧道呢有1700米左右吧，全长呢会就是体验一下，大概有12分钟，非常的久。那你们有听到这后面有那个溪水的声音啊？应该有嘛？这边呢，其实这个太和山景区呢，它这边是等于算是这个溪水啊，就是说算是这个神农架这个东南部的一个就是土家族乡，那它这边的一个就是乍溪沟这个景区这边，所以呢，这个溪水非常的漂亮啊，声音又很大，感觉这里的水真的是好山好水，实在是很棒。因为是淡季的原因，所以现在的游客并不算多。观光小火车居然没有开放，最后是由这个卡车司机载我们入这个山洞。谢谢啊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们刚才呢搭了这个观光车呢，我以为是小火车，结果居然是卡车啊，让我现在觉得头有点晕。那我们现在呢就继续就是往下走，看看猕猴到底在哪里。有看到我这个后面的瀑布吗？我们呢就是走进大山神农架，又走进了神农架里面的太和山景区，所以呢又觉得真的是一山还有一山高，就是山中山。那到了山中山之后呢，看到这个瀑布，就想起了想说，我们呢等一下要去看那个猕猴嘛。猕猴呢，不知道这里的猕猴跟台湾猕猴有什么不一样？那等一下来带各位去看看。那看到这个瀑布呢，我就想起了说，难不成这里有什么水帘洞之类的？我们也去探索一下吧。到了这个瀑布这个最佳观景的地方呢，我不得不想要跟各位聊一件事情。其实呢，我们在说山水画，可观、可居、可游。古代的文人呢，总是会到山水当中就是游览一番。
那你们不觉得就是神农架这边的一个山石地貌非常的特别吗？就是你看那个就是后面的那个有看到后面吗？后面那个就是山壁的那个地质，我个人真的觉得哦，实在是好像那个北宋南迁到南宋宋代的那个李唐画家，你不觉得很像李唐的山水画吗？就是他用那个就是皴法的一个方式，就是画这个山石斧劈皴，小斧劈皴，不觉得非常的像吗？我想说哦，我终于看到一个现场的一个就是画面了。之前呢看那些水墨画、山水画，都觉得那些画家不知道画的是真的还假。现在看到后面这个样子，我就觉得，就是这个水墨画中国文人画家呢，实在是太厉害了，真的是，我只能说惟妙惟肖。这几天呢，来到这个神农架大山里面呢，哦，实在是很开心，因为呢，这边空气好到呢，让我完全忘记了就是雾霾这件事情哦，我真的觉得这边真的是好山好水好空气。我真的觉得好奇怪哦，就是现在好像是神农架的淡季，就是说呢，这整个太和山景区好像都没有什么人呢，除了我跟我的小伙伴们，哦，真的是没有人了，我真的觉得有一种包场的感觉啊，特别的好，但是又特别奇怪，这么漂亮的地方居然没有人呢。过来了。天哪，好扯哦！真的是猕猴哎，好多猕猴啊，好扯，有看到吗？这是我第一次在大陆这边湖北神农架看到猕猴。这猕猴怎么感觉好像跟台湾有一点不一样？我们来近看一下猕猴长什么样子好了。Hello。Hello。他们的毛好长哦。金丝猴的毛才长一点，对上的。嗨，嗨，你怎么不理我？你的毛好长哦，是不是因为这里很冷，所以冬天要御寒？你怎么那么淡定，淡定哥？淡定哥，完全不理我。Hello。你好，猕猴哥，你怎么不理我？我觉得你们很温驯呢，让我都觉得不会害怕。现在要进行一个很有趣的实验，叫做呢，就是喂食猕猴，这也是湖北神农架的猕猴。那看看这个猕猴呢，猕猴哥喜不喜欢吃这个是什么？花生，来吃吃吃。哇，你怎么那么厉害？哦，你有点厉害哦。来，再一次。等一下，你吃太多了，我们换给其他人好不好？好。别的猴子。我觉得他有点贪吃他这个狗就说，那你说到了，就是有点贪头。你蛮乖的你不抢，你不抢不闹，我觉得很。来，我们要给你的同伴。你这样不行哦。
我们不能太贪吃，做人不能太贪吃。我们别的猴子都看了。它是猴王吗？它是猴王吗？它不是猴王。哦，后面来猴子了，后面。来给你。流氓。哎，这也给你。不要着急，这个着急了。你不要着急，你唱首歌，唱首山歌，6口茶。来，你可以站起来。去 ！Oh my god！ 你们有看到我后面吗？都是猴子，有看到吗？好扯，而且他们很乖，他们不会随意，就是像台湾猕猴很可怕，就是用抢的，直接扑过来把你就是硬抢走。这边呢比较文明一点，对，神农架的猕猴文明一点。那我们再来拍一下很多猴子给大家看。那边呢？那只好红，去，这只好老。要做一只有素质的猴子。Hello， 你们好。我们现在来到这边，又有看到一堆猴子，看看这边的猴子是不是比刚才的潘西？我们来看一下。你饿吗？握手，握手。哎，太凶了。来，你这样子不行，犯规，要做一只文明猴子。还有犯规哦。哎，你后面很多人都没吃，你这样不行。来，我们给后面。文明猴子，说你爱我。这个猴子怎么了？猴子犯错了。谁？说你爱我，说你爱我。好了，给你。哦，你有点厉害哎。哇，很厉害。过来。对。比我们还幸福，那没吃下午茶。没了。这个猴子犯错误了吗？ Hello， 你怎么在笼子里面？Hello。好了，实在是 amazing。刚才呢，我已经非常的见识到这个湖北神农架很厉害的猴子们。这个猕猴呢，非常的可爱，而且呢，跟台湾很不一样，就是他们会等吃。 他们不会过来抢哦，但是台湾猕猴实在是很可怕，会直接冲过来抢你的食物。而且呢，现在正逢下午茶时间，我觉得就是湖北神农架这边的猴子非常的幸福，因为都会有人就是准备一些丰富的就是下午茶给猴子们吃。那我就觉得哦，这真的是猕猴乐园呢，实在是太棒了。 吃奶哦，我们搞的那个奶粉给它喂了一下，这个后来它长大了，它就跟这个大型就吃不了啊，吃不了了。后来它这个脾气就有点变性了，就说它就是跟我们这个饲料员，他才挺肥的，就是说他除了有这个其他的有些
他不喜欢的人，他就里面有一点问题。所以它是闹脾气的猴子吗？是的，他闹脾气。哦，那它什么时候变乖呢？他闹脾气，后来没有事闹脾气。我只能说呢，山中的猴子跟城市的台湾猕猴比起来呢，简直是不食人间烟火哦，实在是很温驯，我非常的喜欢。神农架的猕猴就是棒。好了，我们已经到了这个瀑布摇滚区了，明明就离得这么近，但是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前进，不然呢，老谢又要开启长白水了，有点可惜。那当然呢，神农架的水呢，我是喝过了，实在是还蛮好喝的，就是里面有非常丰富的矿物质，我个人非常的喜欢。这里真的是好山好水好空气，100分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呢就以我背后这群猴子作为最后的 ending 好了。就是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呢，记得关注、按赞、分享哟，拜拜。